全球最强游戏，强到粉丝们甚至不愿意让它进入国内。这个游戏呢，就是《绝地求生》的手游。所有参加过内测的玩家们都表示，这简直就是我梦中的吃鸡呀！就先跟你们说一点吧，在游戏中，你竟然可以投敌背叛队友。比如说，你被敌人击倒之后，你可以高喊：“大哥，你能不杀我吗？”如果敌人愿意将你扶起的话，你便会加入他们一起吃鸡。当然，你可以成为卧底，到决赛圈的时候再背叛他，带领着队友重新吃鸡。还有更多情报，咱们以后有机会再说。所以很多玩家呢，已经预想到这一定是一款宝藏游戏，都不希望有任何的厂商来代理这款游戏。那么如果引进，你希望有哪家公司来？